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南商新闻，我是主播刘维新。12月9日星期五是台南高商101年的校庆运动会，一年一度的运动会呢，总是令同学们热血沸腾啊！这次的比赛项目呢，保证是一大饱眼福。比赛项目呢，包括趣味竞赛、跳高、跳远、铅球以及赛跑。你最期待哪一个呢？让我们进入101年南商运动会的 highlight。南商101年校庆运动会是一个阳光普照、适合运动的好天气，整个运动场都散发出热血的青春气息啊！首先，先来看到代表娱乐性质的趣味竞赛，学校的老师们也参与在当中。毛毛虫加风火轮是老师组和高三学姐们的竞赛项目，十分考验与队友的默契与同步性。一年级学妹们的项目是两人三角加踢球，规则就是两个人以两人三角跑到瑜伽球前方踢球。并把脚锥打倒后带回到队伍当中换下一棒，考验着彼此的合作力。希望借由这次的活动，一年级的学妹们能更加了解班上的同学，祝一年级的学妹们在后面两次的运动会能够玩得开心。接着是二年级的天鹅下蛋，套着天鹅的游泳圈冲向前方，并设法把球丢入小小的呼啦圈中。除了比速度，更比的是准度。现在来看点比较刺激的吧，男生的趣味项目是普天同庆。既有大家的合作，大家要把绑满国旗的绳子挂到钢管上，考验彼此的合作力和速度。普天同庆之所以刺激，是因为能在运动会初赛的科系联队，都是在会外赛速度前几名快的联队才能杀进来的，可说是精英啊！趣味竞赛当然重点是在趣味啦，胜负自然不是太重要，重点是要玩得开心就对啦。在运动会当中，最令大家关注的项目当然就是赛跑啦。不论是个人赛100公尺、200公尺、800公尺等，或其他的接力赛事，都令大家看得热血沸腾、惊叫连连啊！热血的女孩们大步向前冲，享受灰暗的瞬间；男孩们的比赛更是激烈，个个都是飞奔冲过终点。当他们经过的地方，都会刮起一阵强劲的风啊！请问你今天参加什么项目？我今天参加800公尺，男生800公尺。请问第几名？今天是第一名，但是我觉得今天的表现，因为我跑到一半有点忘记圈数，我差点又再跑下一圈。我觉得我今天专注力有点不足，希望明年我应该还会再继续挑战800，明年再试试看。好的，谢谢接受采访。你是哪一班的？我是应一乙的薛成浩。请问你参加什么项目？400公尺接力。请问第几名？分组第二，希望可以前六。下次有什么希望？希望，全部第一。好，谢谢采访。接力赛，大家都毫无保留地将马力开到最大，一城接力，男女一同完成的接力赛更显得可贵。101年南商运动会圆满结束，此次的运动会实在令人印象深刻啊！刘维新、马正杰、洪熙佑一同采访的报道，感谢您的收看。